这小猪简直是个天才，累计训练不到2个小时，已经学会转呼啦圈了。昨天晚上在直播间还不会转呢，今天已经会了。这只小猪是江西的老铁找我帮他训练的，不管是这个颜值，还有这个智商，都是顶级的。它应该是最小的学会转呼啦圈的猪，它只有5.3斤。扇耳朵，打招呼，跳舞，再跳，来，咱们看一看它到底多重，清零了啊，把它放进去，看，5.3斤。